这个呢，当时我们这一种年纪的人啊，或是我们的父母哈，他们如果家里有钱的话，那个嫁妆啊，就是用这个萧楠木材做的那个炭石，有没有？哎，衣橱，就最好的木材就是这一种，哦，黄黄的，非常非常的漂亮哈，就台湾萧楠。但这种东西在台湾东部不多，台湾西部比较多，啊，台湾西部比较多，哎。 这个是台湾萧楠啊，好，来我们上来一下。刚刚原始状的，你早上才做的。这可能不是，这个是那个叫做。然后做到的，怎么样啊？按下去没有亮，没有声音啊。按全部下去没有。 没有拍照。这边你来。对啊。啊，你这边来过。